钱慢慢凑，不着急，让穆安城多吃些苦头。你是不是觉得我不自量力？对待恶人，不能以恶制恶，得让他们知道邪不压正。指桑骂槐的，你说谁呢？三姨太是你的人吧？我就知道瞒不过你。你是自己滚，还是我给你扔出去？你简直欺人太甚！穆家这么大家业，一块大洋从账上都拿不出来。不如你还是退出吧，资金问题我一定能解决的。有我牵线搭桥，钱的事万无一失。别说了。穆安城，你良心被狗吃了，你把我哥的生意还回来。别忘了，你是我的姨太，是穆家人。我说上爷怎么可能没有伤于脑里？是你做的吧？我说过，任何伤害你的人我都不会放过。那我就可以用这个女人跟你换好处。秦岚，我喜欢你。这回成了。这张脸现在留着对我还有用。说，矿场归我，我的女人归你，公平交易。恭喜啊！别吵了，既然大家都在这儿，我们可以做正事了。我们都是一伙的，你们竟然联合起来陷害我！一切都是你罪有应得。叶青兰，我杀了你！二爷。